以非友、人民运动联盟总书记科佩在内的竞选团队成员20余人。会见中，萨科齐表示，他将永远告别政坛，不会参加下个月的议会选举，也不会再参加之后的任何选举。他说，现在的结果还不算很糟糕。 看看和自己一样被欧债危机扫下马的欧洲领导人，这次竞选虽然失败，但是也称不上是耻辱。他同时告诫自己的团队要保持团结，避免搞小集团。